OK 呀，兄弟们，今天我们来玩几把吃叉。对线的是对抗路最长的河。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有手法的花木兰还真能打吃叉。吃叉在用装做出来前都不太好打花木兰。这里他强行打赤甲，我们卡他一个兵，顺便看看能不能抢。抢不来也没事，卡掉一个兵他是亏的。兵线对花木兰来说特别重要，这直接影响3胜4这一波英雄的强度。而且直接打赤甲很容易掉太多状态，最后恶性循环。所以像花木兰、元歌、李信这种一级弱的，不建议碰赤甲，长手补兵，然后等强势期就好了。哎，不对，我玩吃叉的，我教你们怎么打吃叉干什么？刚才的我说的不对啊，你们别信。花木兰打吃叉一级就怕吃叉开大跑路，你直接加1技能和吃叉对拼就好，然后就可以战至最后一刻，自刎归天。直接本波。可以看到4级后就完全打不过了。对面花木兰这波操作至少有800个失误，但我还是打不过。不过对面刘了帮外卖送的很及时啊，传下来后啥也不干就搁那抽搐，也是被打野一脚送回特勤处了。剩个花木兰留不住他，我们就先后撤。等到电刀出来就可以拼一波手法了。当然，一般拼的是花木兰的手法，我是只用走位的。像这种1技能起手打吃叉，沉默的我磨完都能笑爆2颗，反手2下连控直接开大反打。就是这沟槽的诸葛把我连头抢了，我太烦了，你混蛋！别投！哎呀，牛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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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只是稍微夸奖一下你而已，才没有觉得你很厉害什么的，小自以为是啦。而且我也不差吧。你要不要看看传下来的是谁在切中箭呢？我这波明着来你都不走，也太不尊重我了。吓哭了，那这把自然是赢了。第2把对线我们的好兄弟狂铁，我感觉铁哥这赛季也有点阳痿了，也不是说不强，就是感觉没以前那么强了。以前我还会出狂铁给队友补前排，现在肉狂铁感觉真不行了。大部分情况下都是纯瞎包，而且只要对面阵容阴一点，就更打不了了。就比如这把盾伤大业无兵王，加上一个大闪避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输。超绝闪现接一进场开大后疯狂平 A 连招，请问开大后的吃叉和疯狗哪个智商更高？开始撤退。这不对吧？超标马可碧龙，那这把自然是输了。这里抱歉打扰大家一下，求你做我对象吧，我什么都会顺着你的，顺你的钱包，顺你的手机，顺你的电脑，顺你点的外卖，顺你的顺手牵羊，求你做我对象吧，我什么都会让着你的，让你洗衣服，让你做饭，让你做家务，让你赚钱养我，然后我玩嘎啦 game。違うの、今のは。なんで私そんなことするつもりなかったのに。見られた？ね、誰かに見られちゃった？兄さん周りも確認してないじゃん。行こう